大家注意看，视频中的这台机械臂往飞机上喷的这种绿色液体可不是什么染色剂，而是一种专门用来防止飞机结冰的特殊防冻液。因为机翼一旦被冰雪覆盖，原本光滑的表面就会变粗糙，扰乱周围的气流，这会导致升力下降、阻力上升，直接影响起飞性能。所以飞机在起飞前必须满足一个条件，那就是机翼表面必须干净。在一些极寒天气，就会使用除冰车，先在飞机的表面喷上一层除冰液，将上面的冰雪融化掉。等表面完全清理干净之后，再喷上这种带有颜色的防冻液，相当于给机翼铺上一层临时保护膜，防止机翼再次结冰。更关键的是，这种防冻液禁止时能挂在机翼上，一旦飞机加速起飞，就会在强气流的剪切下变稀，被气流带走，避免影响飞机的起飞性能。那问题来了，你知道飞机在空中结冰是靠什么来除冰的吗？